我这个韩国人住在台湾已经五年多了，为了我在台湾活下去，要做一个很重要的功课，就是要找到一个我个人很喜欢的韩式泡菜。没有这个泡菜活不下去。我在台湾找这个韩式泡菜已经花了30多年了，还没找到，但是我不放弃，今天也出门为了找这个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泡菜，我不会放弃。도대체내입맛에맞는김치는어디있는거야？为了我自己，为了我儿子，一定要找到这个泡菜。今天的影片是有韩国洗衣服的赞助。终于来了，我一直等的干爹。什么干爹？赞赞赞！韩国洗衣服的 kimchi 泡菜，我是每一餐早上、午餐、晚餐、夜餐都会吃到泡菜。早上吃萝卜糕的时候配泡菜，中午吃意大利面的时候配泡菜，晚上吃牛肉面的时候吃泡菜。所以对我来说，就是住在台湾的一个韩国人来说，找到一个很适合我的口味的泡菜是很重要的功课。台湾东西很好吃，对我来说配韩式泡菜的话更好吃。我在台湾试试看了很多泡菜，但是对我来说，在食强或是大卖场卖的韩式泡菜比较偏甜，比较不辣。韩国进口的泡菜，我个人是喜欢就是刚做的泡菜，比较脆脆的，阿萨阿萨。我喜欢这个泡菜，但是从韩国飞来的或是坐船来的泡菜是算不是刚做的泡菜，所以他们也是好吃，但是对我来说不是 100% 满足的口味。然后我在台湾花锁机的时候不小心看到 FB 广告，就是他们的广告，韩国洗衣服的泡菜。我是韩国女婿，他是韩国洗衣服，我很有趣，所以我马上进去看，然后发现台湾男生跟韩国女生住在华联，这么特别，就在华联的一个韩国洗衣服做的泡菜。然后那时候我有去看一看，然后觉得很好吃，然后我一直觉得会不会他们有一天当我的干爹，然后就是今天他们当我的干爹。我非常开心的开箱他们的产品，他们的泡菜。大家好，那他们的网站有买六种韩式菜泡菜，kimchi 就是一般台湾人知道的韩式泡菜，就是这个辣辣红红的。然后这个如果是其他的韩式菜，等一下我一个一个打开来吃看看，然后跟你们分享。那现在刚好是中午12点半午餐时间，好，那我配这个菜去看看今天的午餐。是韩式泡菜，짜잔，看一下颜色，잘먹겠습니다。因为其实这些韩式菜有一点咸，所以就要配白饭吃。짜잔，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就是我妈妈刚做的泡菜的味道，其实比我妈妈做的好吃，我妈妈做的其实不太好吃。我的韩国奶奶做的很好吃，韩式泡菜，噠噠，对我来说是很好吃，很蛮当地的。对台湾人的口味怎么样？你可以分享。嗯，好吃。可以吧？嗯，这没有那么甜，比较好吃。这完全不甜，就是真的很很道地。嗯嗯。好吃啊，就跟我在韩国吃的比较像。第二个，去看看这个萝卜，这个红红的萝卜，我们叫깍두기，也韩国人非常非常喜欢的菜。我个人是这个吃국밥的时候特别爱吃，刚做的也比较阿삭阿삭阿삭。我个人是喜欢这个的口感。噔噔噔。맛있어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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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哎，好吃好吃，没有很辣哈，不会，也不会很咸，是不是？我个人是这个吃泡面的时候爱配吃这个。其实如果你去韩国的时候，你会发现韩国人也很爱吃这个，在台湾是很少看到这个，所以对我来说找到这个韩国西服是真的非常的幸运。韭菜应该是你没吃过吧？一定没有吃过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而且嗯，啊，那边可
我觉得好吃哎、欸，我之前在韩国也有这样子，就是韭菜，然后配那个母，对不对？韭菜配母，对不对？母就是来了萝卜。为母亲，这个我的韩国奶奶很爱做这个，然后韩国奶奶做的这个为母亲真的非常好吃，但是呢，我的妈妈是。口感就是很脆脆，配肉配饭吃都很好吃。嗯，那包装也还不错。嗯嗯，哎呀，噔噔噔，这是米用木槿，台湾人也爱吃海带的菜，好像比较甜一点，台湾人也会比较容易接受的口味的感觉。这个也当小菜，很好吃的，很营养。好辣，这个不辣，这不辣了，好辣呀、啊！看看，这不辣、嗯，好辣，这个好辣，没有错。就是有一点点甜，又有甜，不敢吃辣，完全一点辣都不能碰的话，就是买白萝卜跟海带芽。这个萝卜是应该很多人知道，如果吃过韩式炸鸡的话，应该知道这个，因为韩国人吃韩式炸鸡的时候爱配这个白色的萝卜，比较酸一点，所以如果吃重口味的肉的时候配这个萝卜的话，很适合。但没有辣的，大鸡旁边。对，但是没有辣的，有萝卜，没有辣的。嗯，看见，再看到了，真的，好吃，哎，都好吃哎。先吃看看，哦，好吃。好吃他可能对于这种口，跟有点酸，对。太好吃了。